记者沈佩瑶台北报道，台北市长柯文哲今天一早就到内湖区参访湖光教会，并与现场小朋友一起做卡片，带动唱蹦跳活动，让柯文哲直呼天难转，好累。他致辞时表示，湖光教会推动青少年辅导班、婚前婚后辅导班、日间临时托顾等服务，都是社会局想做但还不够普遍的，回去会跟社会局讨论如何结合和政府跟民间力量推动老人与小孩的临时托顾，年轻人才能安心在外面工作。湖光教会是内湖区第一所教会，在地耕耘超过一甲子，近年致力推动社会福利工作，开设包含儿童故事屋、儿童剧团、青少年营队、社区亲子讲座等活动，同时设立长者关怀据点，提供长者多元活动、共餐、日间临时托顾等服务。市长柯文哲上午率领市府团队参访湖光教会，由湖光教会主任牧师文亮献报，介绍目前执行中的各项社会福利服务工作。柯文哲针对长者日间临时托顾特别关注，还向随行的市长市主任蔡碧如表示这很好。柯文哲致辞时指出，湖光教会做了很多政府该做的社会福利事业，像是青少年辅导班、婚前婚后辅导班、老人日间照顾，还有各种临时托育服务。他常在讲政府力量有限，民间力量无穷，因此要思考如何让政府跟民间 NGO 可以合作，做好社会福利工作。柯表示，在一个社会当中，要优先把小孩子跟老人照顾好，年轻人才能安心的外面工作。今天来看一看，有很多启示，会去再跟社会局长许立明商量如何结合民间力量做好社会福利工作。他称赞湖光教会不仅是宗教场地，在文化、教育、社会福利都做得很好。会后受访，现场媒体询问柯似乎在托顾方面对湖光教会有些想法。柯文哲说，台北市的年轻爸妈有个特殊需要，就是如果临时有事，小孩子要寄托在哪，又或者帮忙带的阿公阿妈有事请假两天，小朋友要摆在哪。因此他认为台北市应该要建立临时的托顾服务，不管托婴或托幼，一直想要找地点，这里之湖光教会就是很好的地点，虽然是预约制，但回去再跟社会局讨论。